刀盘跟盾天梭同属于念力兵器，虽说只要输入念力就能催动，但要想发挥出它的真正威力，你就得凝聚大量念力，催动上面的弧形刀片。刀片飞速旋转，产生巨大能量，一经射出，轨迹飘忽不定，威力惊人。有龙勋差使在，我们一定会赢的。之前关于金角巨兽的视频，让人类绝望。现在韩香儿女都期盼着有一场胜利，终于让人们看到了一点生存的希望。中南军区危急，姚文武长老正迅速赶去支援。西南军区危急，朱喜长老正迅速赶去支援。祖国大地，烽烟处处。罗峰虽强，但毕竟是一个人，无法同时在两地战斗。但此战大胜，令受到鼓舞的超越战神们热血沸腾，纷纷赶赴战场。